你阿公原生的看他家的。心酸就算生活上的困苦，但是品德上应该还是算富有的。加油加油加油！会不会太近了？不是，我发表一下感言。昨天叫真的，精彩，非常的开心。真的吗？啊，可以再学一次。发表一下感言。两片叶那蛮硬的，我烧裆了，烧裆有点痛，对，烧裆有点痛。身体健康是最重要的。原始丹自行车队成立了2年，为了测试大家训练的成果，举办了2天的北海岸之旅，总共280公里，沿途大家展现了超强意志力，奋战不懈，永不放弃的精神。最重要的是团队合作的默契，大家都达成了目标。希望公司团队人员在工作上能够继续努力，在身体健康上能够更加把劲。Guys, I'm bringing the party to you.